你操！直接跑了。哎，是这里吗？对对对，就是这里。那我把车子停一下就可以，那我到里面去等你。可以啊，那你在里面等我吧。行行，好那一会儿见啊。嗯。那个就是老板。老板，你这里可以钓鱼吗？可以钓鱼啊。可以钓鱼。这边可以钓10分钟吗？你开玩笑了吧？没有啊，就是我们钓10分钟，10分钟的话我给100块钱，看能不能给我们钓一下。可以吗？你去钓吧。可以是吧？可以啊。我钓半个小时了。那个你钓什么鱼哦？翘嘴吗？翘嘴。哦，翘嘴是吧？嗯，是你钓吗？你不管我们谁钓，反正我们就钓10分钟，给你100块钱，可以吗？可以，你先去钓着吧。那我先扫给你吧，我先扫给你。哎，你给钱吗？不是我给钱吗？我让你过来帮我钓鱼的呀。那行啊，你这亏了你别怪我啊。反正10分钟的话，10分钟亏的可能有点大的。好，亏了我不管了啊，你去钓吧。亏了不要你们负责。那我也不负责，亏了。那不会让你亏的，我会在旁边监督你的。那我们现在去钓还是怎么样？你现在可以吗？可以钓。老板，那你别后悔啊。老板一起去一下吧。那个我们，因为不然的话10分钟太短了，知道吧？可以吧？好，我就开。那走吧。跟老板说吧，我们现在开始钓。那我先戴个口罩。戴口罩干嘛？你这个要上镜的。挺好看的。哎，老板，我们马上就要开始了，这样我记个时，你看一下好不好？好。但是呢，他钓鱼有一点厉害，你一会儿别反悔，我们提前说好啊。好。好，来准备。好，你准备好了吗？我准备好了，你3、2、1啊，给我个3、2，哎，等一下。好。好，准备好了啊。可以了。3、2、1，老板看这里，开始。开始了啊。哎呀！哎呦，马上就上鱼了。耶，钓了！第一竿就钓了。我倒刺捡了，这个没办法啊。好，我们再来。再来。时间还长。耶，我感觉这一竿空了吗？空倒没空，我觉得鱼不是特别大。耶，啊，鱼小了一点。看你这100块钱什么时间能挣回来？呀，哎，马上就来鱼了。腰不大，你说的4、5斤的鱼，我真不知道你上次有没有看到4、5斤的鱼。那我要问老板啊。有啊。明明我上次来看到4、5斤的鱼，我特意让他来钓。这里面出了很多，在池里面呢，没碰过它。我看能不能今天中个1呀？我们看今天到底能不能钓个。这条是大鱼。上次我是看到了的。刚才那是一条大鱼，跑了。又上了一条。又上了，但也又是小的。我怎么感觉像是2条？1条，这个钓不了2条的。啊，这条鱼还可以，稍微大一点。钓不了，浪费了时间，本来想节约点时间的。没关系，你这么厉害，还有时间。老板，这才不到1分钟，3条鱼。老板，这样钓下去就亏了。真的不到1分钟吗？不止的啦。吓唬一下老板。又来了。那我们就搞快一点，你吓唬老板的话，那我也吓一下老板。哇，又来一条。耶。这条可以。哎，这个可以啊。但是这个好像也没有4、5斤呢。我好像饵坏了，我也得耽误一点时间呢。那这个时间，那算我们的，算你的，还能算谁的？老板算谁的？这个时间呢，算你自己的了。你这样再钓的话，我就亏了，亏血本了。没事，我快一点。快一点啊，不然要亏了。我知道，你别打我手，打我手的话，
本来就陡啊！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，抓紧时间！来了，好，抛竿。耶！哎，这竿空了。这没空。来了，来了，来了！耶！真的，大鱼的影子也没看到。每一竿好像都上鱼了。我看它掉不掉料。上不到了。2分钟的时间，现在已经有5条了。你别吓老板，是多少是多少时间。时间是多少就多少，别吓老板哦。这个老板等一下不让我们钓了。你这样钓下去，真的不能要你钓了。那下回不能给你煮了。不是我给的钱不，老板，反正他给的钱，也这条大一点稍微。我特意把它从别的鱼塘拉到你这个鱼塘来钓鱼。哇，哎，这个好大，这个好大。这个可以。我跟他说有这么大的鱼。有，我真的钓一条起来，我其他鱼都给你放了。真的吗？那是你的鱼，我不管。对呀，我不允许你放。啊，好像不放这一竿，好像没鱼的。快紧张死了，时间1分1秒的流逝。你才100块钱，能几条鱼？都钓了几条？4、5条了不？几条了？不止啊，1、2、3、4、5、6条。 6条了是吧？嗯。那我再不能给你空竿了，至少要钓个10。抓紧时间。怎么回事？又没上吗？没有了，钓深一点看一下。来了吧？来了来了来了！来了。但鱼小。yes，你太厉害了吧！太厉害了。哎，这个小鱼给老板放了不？我不要了哦，这个太小了。那行。这个太小了，真的不要了。哎。怎么了？没有。啊，跑太远一点哦。也来了。哎来。这一条好像很大。还可以，好像。但4、5斤的没有吧？就是，不能让它跑了。这条鱼还可以。哎，可以，很大。弹掉了。有点，真的有点厉害了，老板。再钓就可以了。呀，又来了。老板，你现在心里什么感觉？有难受哦。你这别啊，你别这样。啊。哦。这个池太深了一点。耶，废了。怎么了？池太深了一点。这鱼勾到山里面去了。看着都痛。这痛我也没办法，这水吃的这么深呢。哎，这条鱼得不行了，这条鱼。时间看紧一点啊。这条鱼吃的比较浅一点。还有3分钟。这样跳也跳不掉吗？还有3分钟吗？不到3分钟了啊。这个大概多少钱？大概值多少钱？大概300多了。300多？哎，已经回本了是吧？那就亏了，现在亏了200了。这是一条什么鱼？你别，我还没钓完你就急着。我觉得有望冲刺500、600。那你别高看我了，我怎么可能有这么个高的一个水平？
耶，这鱼太小了，这一缸空了吗？空倒没空哦，这口非常小。这一缸，这一条鱼要是时间还有不？突然间发现，我今天是不是把你当做免费的劳动力拉来了？因为一条4、5斤的鱼都没有钓到。真的，一条4、5斤的鱼都没钓到，还都是比较小一点的。时间你看紧啊！老板，你纠正啊！上次明明有4、5斤的，是不是？是啊，4、5斤的、5、6斤的都有啊。下次你还来不？再来就可以了。我老板让来再说。他钓不了。时间还有的，你还有最后的1分0几秒。哇，那我给你加油加油！还加油！我再给你拉一条鱼起来吧。我还加油，这么小的鱼我觉得至少还可以拉3条，还拉3条，这拉也拉不2起来。条也可以。呀，哎，又来了来了来了！别占老板的时间啊！我们要讲诚信啊！好，反正已经回本了，我也不在乎后面降不降。我也不想，你时间到了跟我说，到了吗？还没有，还有20多秒。 20多秒，耶！哎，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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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，yes yes， 最后一条。哇！你操！直接跑了！老板帮你抓了，老板还是个好老板。老板是真的不错。到了时间到了是吧？你给老板看一下，这个我们好，到了，时间到了啊！哎，哇，这钓了多少条鱼？你看一下这个大概，是鱼个体不大，2、4、6、8，我不知道10几条，20条我不知道有没有。老板，钱我们已经给你了，那鱼我们就拿走了。好，哎，不是，老板是这样啊，我主要是他说有大鱼，他说有这么大的鱼，我不知道是多大，我今天是真的想来钓大鱼的，这个100块钱真的确实老板就亏了，我自己补你100块钱，那100块钱是他出的，知道吧？那不用，我真的补你100块钱，不用，真的我今天真的不用，真的不用。今天他是又出钱又出力，真的不用，真的不用啊！因为我钓鱼的话，我很认真，知道吧？我管你大小，我我只要拿着杆子钓，我就一直钓的。对，真不用，真的不用。那你真的不用，老板的眼睛一直没有离开过鱼。哎，不用。那我让他拿走了。好，真的呀，老板。真的拿走了。那就拿走吧。好，老板谢谢，老板再见。今天收获很大。你们钓了几多了？钓了10几条，你要不要？20条吧，差不多。你有没有带走？有。那我装几条给他吧。谢谢啊。没事。装。别装太多了哦。最少给他这么多鱼，你也吃不完。好，谢谢。有了。好，这么多啊？好，谢谢。可以，那我们走。你钓那么多鱼干嘛？走。今天你这个鱼真的小了一点，你说随手比一下，这么大吧？你上次你说的，今天的话，我跟你说，我真没骗你。上次我来的时候就看到有这么大的鱼。哎，算了，你这个，我觉得有点信不过你。下一次我带你去另外一个地方，真的有这么大的鱼，都是4、5斤的，去不去？你说的真的假的？真的。那行，我再信你一次啊。那我先走了啊。